这么多，这就叫山珍，从山上摘下来，到做熟，不超两个小时。今天和妈妈一起在山上来拔点竹笋，回去用腊肉做个腊肉炒竹笋，也是春季里非常好吃的一道美食啊。今天这个雾有点大呀，我们在这个大山上。看我们发现了什么，哇，这有一颗木耳桩，看到没有，哇，特别漂亮，在这个潮湿的这种大森林里面，这个木头上面的木耳长得这么肥美。哦，腊肉，我们把这个大的摘下来，肥的摘下来，小的放在上面继续生长，让它们走哦，前面有竹笋喽。来这边，来这边，两个，两个，两个，炒出来。啊，来，这个。哇！哎呀，你看，这里有一棵有意思的树啊，这个藤缠上去了。这传说中的藤缠树，但是这个不知道什么藤啊，好粗啊。这里有一颗笋，但是很可惜被什么野生动物给它吃了，底下都咬断了，咬断了。这里还有一颗这个天冬的一个中药的苗子，很小的一个苗子。哎，这里有两根竹笋，而且刚刚是从这个土里面冲出来，还带着这个把树叶子给它插起来了啊。这里还有一根，哎呀，好嘞，捡了好大一把，哈哈，看到没有，这么多，哇，哎呀，这里真多啊，这个竹叶死了哈，有个刺扎到了，刺也多。接好的绳呢，这里有好几根呢。哇，这是什么？怎么好像是一根灵芝草一样？传说中的灵芝草倒了，倒了，扶不起来了。但是好像长了虫子，上面被虫子咬了，算了，把这个给埋在那里面。哎呀，那个俩五百吗？好点啊，嘿嘿嘿，这时间都比较大啊，嘿嘿嘿嘿，还是好，嗯，哎，枸杞了，走吧，准备去。你听不懂什么？好重啊！哎，真是，哎、有一二十斤。拿我来提。来去，我去走，别走了，别走，去哪里啊？看一下，看个路，我去。哎，这里有路，哥，啊，这里有路，从这边走，是吗？这是一条路。嗯，这能不能走？可以走。好，姐姐们，阿姨，今天真的是收获满满啊，这么多竹笋，要吃好多肉呢。真好拔，这个季节下了。
白糖雨，怪不得有个糖雨石叫做雨后春笋，真的是蹭蹭蹭的往外冒。下了一场雨之后，是不是笋？你挖的路就跟在海里一样，就在河里。他在写你的台词，想着我又不是独生娃娃，你搞生我气。这独生娃娃才心酸。我把笋子挑个水，从我们摘下山到做吃了应该没超过两个小时。哇，真的又甜又嫩，还甜啊，好甜。老了一下的，别老看的。这才是真正的新鲜的。这就叫山珍，从山上摘下来到做熟不超两个小时。也不枉我们今天山上跑那么久，你看我手上还被收了保护费呢。这山上刺也多，树枝也多。好冷的山竹，实在是不好闻。那闻不能吃的，是不是？你吃那黄瓜吧，是不是？肉可以吃。老子光吃肉，或者不吃黄瓜。吃肉吧。